全球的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毛正气。今天呢，要跟各位介绍宇宙的起源、大爆炸的原理。在上一期的时候，有跟各位观众分享我们中西方宇宙的传说与说法，但是以那个为基础，科学家呢发展了宇宙大爆炸。那这一期呢，就详细呢来跟各位介绍宇宙大爆炸这个名字呢，是来自英国的天文学家弗雷德·霍伊尔。这个科学家，那这个科学家呢，在1949年的时候呢，接受 BBC 的电视访问的时候呢，就提到了这件事情。他讲解了非常多的理论，但是呢，观众以及主持人都不了解。他随口说了一个叫做 “Big Bang” 大爆炸，或者称为大 PE， 了解宇宙从无中生有而来。反而观众跟主持人都了解了宇宙大爆炸呢，就变成了宇宙论的第一个开始。这张图呢是宇宙大爆炸的简图啊。刚刚呢有跟各位说过，整个宇宙呢是从一个点高温高压之后产生爆炸，产生的空间与时间，然后慢慢的冷却，在38万年之后呢，形成了一个背景温度是3度 K， 中间的冰晶、灰尘、岩石呢互相的融合交互作用。慢慢形成了一个圆行星，在10亿年后呢，就产生第一个恒星。恒星们之间呢，慢慢的交互作用呢，也产生了星系、超星系，形成现在137亿年后的宇宙。科学家所认为的宇宙大爆炸呢，是从无中生有。这个论点呢，跟佛学里面说的真空妙有反而是不谋而合，所以有许多研究佛学的人呢，都认为宇宙大爆炸根本就是佛经上所说的真空妙有宇宙的形成。那这张图呢是宇宙大爆炸的一个时序图，我讲的比较细腻一点啊。宇宙大爆炸呢，的确呢，就算科学家也认为它是无中生有的一个点产生的爆炸，爆炸时间非常的短，爆炸之中呢产生的空间、产生的时间，就像吹气球一样，空间跟时间是被吹出来的啊。那因为呢，它是高温高热所产生的，慢慢随着空间的增大会冷却，在37万年的之后呢，就会冷却成为一个背景的温度，然后成为3度 K。这时候，不管是光线，不管是电磁波，就能够穿过去。那这个时间呢，就称为宇宙放晴。爆炸所产生的烟雾、灰尘、冰晶跟岩石融合之后呢，就会产生了第一个恒星。恒星呢，陆续的很多的恒星产生之后呢，就会产生很多的星系。我们所存在的太阳系呢，是在46亿年前所产生的啊。在很多星系产生之后呢，星系就会聚合在一起，成为星系群或超星系群，而慢慢的形成现在137亿年或138亿年后现在的社会。在整个宇宙大爆炸里面呢，有几个特征跟现象是大家非常注意的。第一个就是产生爆炸的时候，一定会产生波动，这个叫做重力波。重力波。同时呢，我刚刚一直强调，爆炸之后产生的热能，随着空间的放大之后，慢慢的冷却，会产生的宇宙放晴这个时间。同时呢，也有星体会慢慢的远离，也就是空间慢慢的增速。那根据这几点呢，科学家呢就要去找这些的理论来证明这个呢是正确的。首先呢，跟各位介绍宇宙背景辐射，也就是刚刚讲大爆炸的时候空间冷却这个辐射。这个呢是非常有趣的发现。在1964年的时候啊，这个 AT&T 的工程师在架设天线的时候呢，怎么架设呢都不对。他发现呢，空中呢是有温度的，而且呢它是有方向性的。他可能认为电线杆上面有鸟站在那边，或空间中有杂质。他也找了非常久之后呢，在第2年的时候呢，这2位工程师呢参加一个研讨会，原来在整个大气环境空间之中呢，就有宇宙背景辐射，而且呢是3度 K， 跟他所工程上里面测量的就是3度 K。原来呢，这2位工程师发现了支持宇宙大爆炸的重要的依据，就是宇宙背景辐射。第2年呢，这2个工程师就获得了诺贝尔奖。那这个证据呢是非常的重要，而且支持了研究宇宙的学者他们得到的证据。
那第二个呢，就是膨胀的理论。在1929年的时候，天文学家哈勃在观测遥远的星际的时候，也发现这些星星一直在远离我们。这些星际不只是自己远离我们，而且呢是非常有规则的一起远离，就有点像气球膨胀之后呢，一起向外长大，也就是膨胀的宇宙、膨胀的空间。那他写了很多的论文来支持他的论文是正确的。那他的发明呢，其实也支持了宇宙大爆炸的之中，也会鼓舞了很多科学家要进一步来探索宇宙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整个宇宙大爆炸的一个核心，也就是发生爆炸的时候一定会产生波动，也就是宇宙重力波。那重力波呢不好找，在137亿年前的重力波在哪里呢？根据理论，宇宙是真空的，没有阻碍的，就算不管多久之前产生的波动，都应该要存在。在2015年的时候呢，科学家呢首次观测到重力波，但是呢不是131亿年前的重力波，而是有2个黑洞撞击在一起之后产生的重力波，扰动了我们整个宇宙的时空。但这一点呢，就足以让人家非常的振奋了。为什么呢？它的确证明，从撞击到观测，它的能量衰减很少很少，重力波几乎维持原形，也就代表137亿年前撞击所产生的重力波，到目前为止应该还要看得到。那经过呢收集到重力波是第3个支持宇宙大爆炸的证据，所以呢这几位科学家呢在2017年的时候也获得诺贝尔奖。那现在这些科学家呢努力在寻找在131年前撞击之后的重力波在哪里。那我们大家仔细复习一下刚刚的宇宙大爆炸几个时序，在爆炸的时候呢，几个证据都已经找到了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宇宙背景辐射3度 K 被 AT&T 的工程师所找到了，来支持的确有爆炸，而且爆炸之后呢开始冷却。第二个呢，爆炸时候产生的重力波，在2015年也被科学家所发现的，以及科学家呢他发现了星体的远离。但是真的是这样子的吗？刚刚这些证据是不是真的很合理呢？因为呢，我们证据呢就是这3点，但是最大的争议点是找不到初始点，也就是爆炸那一点在哪里。如果呢，宇宙大爆炸这个模型是正确的，那我们生活在这个宇宙里面，应该还有很多的宇宙。因为在很多空间都可能发生宇宙大爆炸，所以呢，在整个空间之中是一个一个宇宙各自的存在，应该按照理论是这么说啊。爱因斯坦呢，他接受宇宙膨胀的事实，他也能够按照他的相对论来算出来黑洞，但是呢，他不接受无中生有大爆炸的理论，因为呢，实在在他的理论推导里面，就是没有一点能够无中生有，也就是佛家所说的真空妙有，从无到有的产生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跟各位介绍到此，这就是宇宙大爆炸原始的一个说法跟想法。希望呢，各位观众能够去想一想，到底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？在下一期呢，我将会跟各位观众再进一步的介绍宇宙与宇宙星际的组织。今天呢，介绍到此，谢谢各位，下次见。